好，马上我们就来关心红霞台风最新动态，因为入夜之后它似乎又增强了，所以目前最新的风雨状况，时间交给华仙。马上来关心红霞台风在刚刚晚间8点40分的最新警报单数据一出来之后，马上又看到它是增强，而且还变胖了。所以目前在海面上，其实整个条件对它来说真的是蛮不错的。现在依旧是针对了巴士海峡、东沙岛海面还有台湾海峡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可是就这一个距离，现在这一个时间点，红霞台风几乎在我们的正南方，大概只有270公里的海面上，未来持续往西北的方向来移动，但现在它的近中心风速已经从原本的每秒25公尺增强来到了28公尺，甚至目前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也从原本的100公里长胖来到了150公里，所以这当然它的外围环流云系持续对花莲、台东、恒春半岛都会带来明显降雨。现在此时此刻雨到底是怎么下呢？我们透过了雷达回波图要带您进一步来关心。目前整个外围环流云系逐渐带了进来，所以现在花莲、台东、恒春半岛雨势非常的明显，尤其现在像是屏东的泰武，还有像是台东的卑南以及花莲的光复，目前时雨量都有大概30到40毫米，持续在累积当中。现在像是花莲以及包含了屏东山区发布了大雨特报，台东还有包含了恒春半岛则是发布了豪雨特报，这样的雨只会越来越明显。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还有明天白天降雨的状况又是如何呢？我们带您进一步来关心整个降雨的变化。从整个降雨趋势图当中，很明显，今天晚上、明天清晨就会是台风最靠近我们的时间点。一再提醒大家，现在整个东半部地区雨势越晚越明显，尤其南花莲还有包含了台东跟恒春半岛这些下到红到发紫的地方，还可能会出现局部的豪雨。另外，台南、高雄、屏东也受到外围环流云系的关系，零零星星有一些水汽也开始带了进来。预估礼拜天之后呢，整个台风远离，但是周日这一天南方云系的关系，因此包含了西半部地区同样会有雨。还有很多观众朋友关心的是，难道后面又要有台风了吗？这个下一颗白海豚什么时候会生成呢？我们来看到这一个是 Windy 的欧洲模式，时间点是在7月29号下周三的白天上午的8点。这时候呢，在非常遥远的海面上，确实从欧洲模式当中看到了这一颗很有可能未来它就会生成为白海豚，但是目前它距离我们真的太过遥远，而且海面上呢，现在还有其他的扰动，是不是这一颗白海豚未来有机会比较靠近台湾，还要进一步来观察。因此最后几个天气重点提供给大家参考了。明天周末假日，这个周末东半部地区真的是天气不太好，因此提醒大家，红霞台风最靠近的时间点，花莲、台东跟恒春半岛在这个周末一直到明天的白天都要小心，可能会有局部豪雨。以上是这节最新。